Hello， 大家早上好啊！大家好啦，我係 Wincy 蘇妍之。咁呢排咧，我就喺呢部戲入面就飾演余家姐。咁就入面我係由細到大係讀音樂嘅，但係出嚟做工咧就係飾演一位好有才華嘅化妝老師。我就喺呢部戲入面咧，都其實好高興。咁今次有好多新嘅搭檔嚟拍呢部戲。咁就喺呢部戲入邊咧演一個有錢公子。因為咧我哋就想，因為我哋睇好多電影就呢場電影就有一部電影可以向外國，即係咁高遠出，我就想為馬來西亞電影做一個突破，即係話希望外國會多啲知馬來西亞嘅創作都係唔會輸嘅，都可以衝出亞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雨霏。非常高興來到馬來西亞。我在這部戲當中呢，是演的我的小女兒。雖然說是小女兒，但是我不是父親親生的女兒，我是養女。劇情已經得到非常不錯。我的小公主，我的角色我也辛苦，但是現在我其實賣一個先攻且拍多，但是正式拍就是在馬來西亞部分的話，很幸運就是我們的老闆楊先生李松陽他找我過來，就是我很喜歡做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好幸運今次能夠參加到呢個版同黃導演嘅呢出戲，我其中咧我係。有好多靚女喎，我嘅女有4個女，4小音都好靚㗎，你哋有冇追求啊？在裡面我是對着一個男人窮追不捨的那個人，對，我從戲的一開始一直追到電影結束，可能還沒有追到他，然後這個人就是很少追，但到最後他還是沒有接受我，應該是這樣子。大家好，我是經理陳思怡。在戲裡呢，我是飾演李玲玲的三女兒，是一位非常13點的一位女生，13點嘛。然後呢，我是就是很喜歡煮東西，很喜歡煮東西給她吃。然後在戲裡呢，我會和我家的女傭就是工人就有一段很好笑的感情戲啊，不算感情啊，就是很好笑就對了。我是有問旁邊的朋友啦，就是哪裡有的逛啊，有的吃。對，但是很遺憾，因為這次過來做宣傳，就是我們可能今天凌晨就要回北京，所以這次可能沒有機會。那下次來拍戲的時候，我一定會是去那個小吃街叫什麼街來着？叫什麼？你不知道？對，什麼街？加拉阿洛。阿洛。對，那條街上去，好好的去吃一頓。馬來西亞拍戲是輕鬆的，那個時候我也是拍一個喜劇，然後2個就是動作片，然後就是新的朋友啊，就是像宇飛啊、新宇他們就是在我哋的新演員所以就是很開心。我把我的氣息剪短了，因為知道這邊很熱，然後還把頭髮弄短了，然後還戴了比基尼。擔心是，因為都是比較大牌的演員，然後是擔心會自己會丟臉啊，加油，盡量努力。我是第一次來馬來西亞這邊拍戲，演員方面也是結合了香港還有馬來西亞這邊。昨天跟導演碰面，我覺得導演是他挺 creative。然後會期待在9月份吧，我們在拍的時候，我期待它不要太熱。會的。你放心，一定很熱，一定很熱啊！我也已經想到了，所以沒關係。我本身我也喜歡那個比較熱帶的地方，我期待他會拍得很開心，因為是賀歲片。就是很喜歡笑，然後也有。都很開朗。
对，我老在笑，但是其实在荧幕上面我也是怎么样，就是有人觉得我是酷儿，或者是硬汉，或者是有时候就是大个那种，但是其实我最喜欢笑，我现实生活发脾气的时候我是在笑，我发脾气的时候我在笑，很可怕，发脾气都很小。对啊，可能我现在在发脾气。你现在就是在搞笑吗？你的意思？所以你经常会，因为我有很多特别丑的照片，丑到比那种什么大猩猩的丑的很多。然后我都会留，很多人会把这些丑删掉了哈，我都会留着，每次见到翻到，哈哈哈自己笑都不行，因为实在是太丑了。但是在这个电影里面呢，我反而是我喜欢那个男生，那我就真的是24小时跟着他，他去男厕我就男厕外面等着他出来，就死缠烂打，就是一定要追求到他，所以我觉得还是反差挺大的。因为在戏里面这是一个也是教母，但是那个演绎方法就是用喜剧演出来的，这个人是重情义、讲义气，念旧，但是你千万不要骗他，骗他的话就很麻烦。结果就是有一个事情，就是让他误会了，搞错了，然后就是但是在阴差阳错误以后，就是把这个事情了解以后，就是让他的仇人也变成一个很好的朋友。接到，这个角色跟我其实就是写的我，就专门为我写的。我从小也是爱穿男装，因为男装可以看到舒服，这样可以不用女孩子这样，会怕走光这样，男孩子很随意，然后衣服也很宽松很舒服，这应该跟我之前的生活还蛮像，应该算是本色出演。跟一起合作这是第一次，然后我希望是有一点突破吧，还有好玩的东西。我在想我在片里面有没有讲那种哎可以讲啊，你刚刚不是学了一句吗？我忘了。现在什么马乱？阿公什么？阿公是就是那个阿姑萨拉马热。阿公萨拉马热。对，我生气了是吗？我觉得我应该要设计一些好玩的东西，因为我演的这个富二代，这个说他在戏里面这个富二代也不是说要仗着自己有多少家产的，其实他也就是一个有钱的这个打工仔。我会跑调，所以不会叫我。跑得很离谱。那你就别唱了。哎，其实让我唱会火哎，大家肯定都会来听，说宇飞唱的好难听哦。我们会唱这首歌叫《幸福满满》。独唱的部分就是合唱里面撇除了他的声音就独唱。我冷笑话可以不用讲了。摄影大师。有独唱班在录呢，在赶我的唱片在赶，对，希望快点收尾。然后看看在这个片之前会不会来得及对宣传我的新唱片。北极熊为什么不吃企鹅宝宝？你们看过吗？看过。你知道那里面女明星是我吗？我知道。我以为不知道。了解。然后葛优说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不知道，没有常识人都不知道，你知道吗？什么？北极熊为什么不吃企鹅宝宝？你看，真的不知道。表情。我天哪！我真的还问对，还真的不知道哎。因为北极熊在北极，企鹅在南极。这个冷！我天哪！我觉得这个问题居然不知道。有一个就是要配合一下小动作啊，就是这个是很正常的。有一个民族的人，他们特别笨。一个民族啊，哪一个民族不讲？好像有人穿鞋的时候就是鞋子拿过来，坐是舒舒服服的穿鞋了，绑鞋带，对。但是那个民族的人呢，都是人家给他一个位置，请坐下，然后穿鞋，他还是这样子，在绑，是不是很辛苦啊？然后那个人就说：“你干嘛要那么辛苦啊？有一把椅子在你旁边，你好好利用它一下吧。”然后那个
那个民俗很笨的人，那个人就说啊，对，了解，绑鞋带嘛，对不对？他这样子。站在椅子。